飞雪，今天不是做烤乳猪吗？我咋没见你吃？乳猪呀，大壮已经去取了，马上就到。又是大壮，你就不怕他吃回扣啊？怕什么？你不就会锁在小电驴吗？那倒是。姐，菜洗好了，先放这吧。柠檬、姜末、花椒叶、青线椒、香菜、香葱、洋葱碎。大壮，怎么让你干点活磨磨唧唧的？这天热的跟那蒸桑拿的样，你都不用我陪太吃。我这十五斤的猪怎么感觉少了？飞姐，肯定是大壮半路偷吃了。老弟啊，这是生猪呀，我咋偷吃呀？看，我说不够十五斤吗？菲菲，天地良心啊，半路我真够偷吃呀。那你说为什么少两斤？我咋知道呀？哎，这不是对上啊？这红事水也不算上钱了。那你不应该给那壮哥说一句对不起啊？没关系，我原谅你了。五香粉、鸡精、味精盐、白糖，给小猪做个腌料。小猪敢下刀，小猪涂抹均匀，腌一下。瑞瑞，别搭理他，帮我把水杯拿一下。听着老情歌，我开始哥们儿，这水杯都这么大，这是菲姐的专属，夏天就是要多喝水。凉水冷却一下，晾干，撒上脆皮水，一定要涂抹均匀。大壮，来把炭烧一下。烧啥呀？烧炭。炭咋了呀？行了，你就泡着吧。好嘞。哦。贝姐，这要烤多久啊？大概两个小时吧。那行，那我先去冰点啤酒。门墙也撞了，我的玫瑰它躲在哪儿呢？这大壮真是一点活都不干，你还指望他好呀？等猪烤熟了就没了。生本该自由，好想去漂泊，去看四海潮生过简单的生活，守着星河贩卖日落。飞姐，这天都黑了，大壮还不走，再来点。你信不信我烤到天亮还能等到天亮？哎，真羡慕大壮的脸皮。找个有空位的小吃摊坐着，几杯小酒聊你我，你现在过得好。飞飞，那输了都不会嗨一声。你这老牛拉破窗还真披上了。有空去打个铁，回忆当了吧，风景天气谁也不用管我。瑞瑞，你咋光吃皮不吃肉呢？这皮又香又脆的，太好吃了。老弟，俺、你这种吃饭，恁这得烤多少头猪啊？要你管呀！瑞瑞想吃啥吃啥。你咋狗咬吕洞宾，不是好人心呢？我跟恁俩在一块吃饭，咋这么开心啊？再见！哎，把我的猪皮给我留下。红婶，今天的生蚝不错嘛，个头挺大的。死老婆，把我的生蚝放下！这生蚝是我昨天晚上就定了。飞飞，你别生气，俺大侄子比你出的高一块钱。红婶，做生意不能这样呀！你要买不起，你都别吃了。红婶，我出十一、十二、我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八、二十，成交。飞飞，生蚝生进来了。有你在的地方，准没好事。红婶，生蚝送家里啊。知道了。别忘了回扣。太过分了，我非要踹他两脚，多踹两脚。哥们儿，我咋看你不开心呀、你这家人里边包含了刷洗翘课以及烹饪服务呀，天这么热，不用你动手都能吃到嘴的，想想多划算。大壮，你今天要刷不干净你就别想走，别想走。飞姐，今天又不用咱做饭，你拍算干啥？你还真指望他做呀？让他吃还行。哎呀，大壮，这几个你怎么不刷呢？
你吃的是生蚝肉，又不是生蚝壳，耍恁干净干啥的呀？就你这服务，能对得起你吃的回扣吗？天地良心，我可没吃回扣。那你这啥意思？这是自我防范。爷刚偷袭来，把树给他压好了。熬个蒜蓉酱，炒香，加入另一半蒜。贝姐，生蚝洗好了。行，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味精、白糖。哥们儿，又领了一台手机啊！哎，大壮，可还没敲完呀！你太烧好了，催啥嘞？催！不干了，干！浇上蒜蓉酱、香辣酱。来，日日。哇，飞姐，这蒜蓉味的也太香了。来来来，大壮，多吃点。嗯，好嘞。大壮，快吃，这个也凉了。嗯。别这个样子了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呀。有啥不好意思的？多吃点。大壮，你可是真能吃呀！不是给你吹的，这样的生蚝我曾经吃过20个。大壮，来继续。不吃了，今天吃的非常开心。吴老板，停！吃了这么多生蚝，不付钱就想走？我烤的生蚝可是50块钱一个，瑞瑞。去把俩小丁留扣了。得嘞，贝贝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何必这样子做呀？你吃回扣的时候怎么没想过乡里乡亲呢？贝姐，你前几天做的那个猫院烩面看着也太过瘾了，大壮都吃了3碗，我也想尝尝。这还不简单呀，我现在就做。大壮干嘛去呀？天这么寒，我回家浇浇地。大壮，我看你是怕了吧？我看你是不敢吃的吧？谁说我怕了？真是要不吃谁这狗！弟弟，你可别说我没提醒你，那可是老拉呀呢啊！松手做饭去啊！瑞瑞，今天做的板面，你可别被辣哭了。不能吃辣，怎么能叫辣妹呢？我不怕不怕不怕啦！你呀、啊，就嘚瑟吧。新一代辣椒，子弹头辣椒，魔鬼辣椒，一对新球。水开，把辣椒煮一下，用白酒把大料浸泡一下，先来熬个羊油，白酒去腥，把羊肉切成拇指大小，再来点蔬菜，把羊油炸香。油温冷却一下，开始炸五香大料。煮好的辣椒炸一下，羊肉下锅，辣妹的蚝油、豆瓣酱，再来一碗辣椒面，熬的差不多了，鸡精盐调个味儿。努力回头啊，那不要再烧。是谁？害怕了吗？飞姐，这辣椒看着也太过瘾了吧！弟弟，你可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我那是啥？再加点高汤熬一会儿，再卤点鸡蛋、豆干。现在开始做板面。再度看看他曾经的夕阳落在我的肩上的那些心之所向，那些曾经努力后的失望，是心中的倔强，青春遗忘。青菜，一碗凉水出锅，
我怕不怕啦？哥们儿，你这搁我了吧？这么多辣条咋吃呀？大哥，爱吃吃，不吃拉倒。行了，都打你！我不怕不怕啦，交给。贝姐，就当喂猪了。你才是猪嘞！咦，大壮，你是有备而来吧？飞姐，反面啊，还得这样吃才过瘾。你再尝尝卤蛋，味道更好。飞姐，看来大壮今天真是不怕辣呀。他妈说了，不吃辣咋当家呀？行行行，快吃快吃，多吃点啊。